啊，没，它不是这里的，你拧它干什么？这啥的？学不会啊。这个板，这个看啊，这个螺丝，这个螺丝，哦，这个螺丝，这个螺丝是固定住它的，知道吧？你想固定它，这个坑。这个得行。完了，俄罗斯那个也悬了，哎呀，丑死我了。哎，那为什么这个一直按勾就下，完事那面不是再升的有些下，再升的时候那面就自动就紧上了？为啥呀？就是这个螺没紧上，那个桶紧上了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谁也没碰那个。